青蛙的成长过程。青蛙在分类上属于两栖纲无尾目。从青蛙的生活史，可以清楚地观察到它们水陆两栖的特性。青蛙通常会将卵产在水里或水边，幼体就是我们俗称的蝌蚪，会在水中发育并用鳃呼吸，长大变成青蛙后则用肺呼吸，并可以在陆地活动。从蝌蚪变成青蛙的过程称为变态。变态顺序为蝌蚪，后前肢发育，尾消失，长短缩，鳃消灭，肺发育。现在就让我们来看看蝌蚪变成青蛙的过程吧。在水中悠游的蝌蚪是利用尾巴做 S 型摆动，使身体前进。一段时间后，小蝌蚪们开始长出短短的后脚。当蝌蚪长出脚时，会将脚贴着身体摆动尾巴游泳，接着又长出了前脚，长长的尾巴也渐渐地变短。小蝌蚪终于变成青蛙了，可以离开水到陆地上生活咯。长大的青蛙因为后脚变得发达有力，可以在陆地上跳得又高又远。而后脚趾尖有蹼，所以还是一样可以在水中游泳。看完了蝌蚪变青蛙，你是不是更赞叹大自然的神奇之处呢？